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新简介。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吴平晴。讲到即马，钱四卡人两卡，实在是入袂赴。尤其即马乖了3冬，连我嘛想要出国来开脚行。有时啊，行，无行袂出名。但是贵松松的机票、食饭、车费、带旅社，是要安怎来开钱来讨白？嘛，阁有万一着了疫情拢会花，拖累了工团的正人嘛。旅游的代志就要事先就要讲春车。今日现场来请专家一一来开破。首先来紹介到現場的來賓，頭一位是咱的老朋友資深的導遊陳建鑫小胖。觀眾朋友大家好，主持人好。第二位是在網絡頂頭真有名的日本自助旅行中毒版的版主，也就是前台大醫師林時伯。主持人好，各位觀眾大家好。那麼第三位呢是咱旅行業品質保障協會法規副理事長。陳依璇，陳副理事長。主持人、觀眾朋友，大家好。咁第四位呢是保險嘅從業人員吳家寶。主持人、觀眾朋友，大家好。但是今仔日唔是要叫大家來加保，是要來注意要安怎來保險啦，吼。好，咱來看吼，今仔日請到4位，也有做保險嘅人員，也有做品質保障嘅，也有實際導遊嘅，也有去自助旅行已經40天。知影講日本即擺現主時嘅經營是安怎如此，但是咱要先來看吼，10月13號開始，哇，入境出境嘅個樣開始呢，哇，真熱噗噗。但是要注意啥物呢？因為呢國際能源起價、通貨膨脹等等嘅因素，機票啦、飯店啦，攏變貴。唔但如此，去到當地呢，所有嘅錢攏變貴。尤其呢，你若是要夜團吼，要出去，差不多貴3成到6成，而且取消注文規定的時陣，嘛真變足嚴格，要注意看覓。邊境特別解封，大便想要出國的民眾少搶機票，不過國際能源大起，全球通貨膨脹這個影響，也讓航空交通運輸的票價攏大大增加，各地團費差不多比疫情前起3成至6成。另外，機票、旅宿退改訂規定嘛變嚴，親像出發前若是感染，需要居家隔離，嘛都要按照定型化契約支付相關費用。以前可能會因為颱風，可能會因為水災，會因為下雪，現在多了一個可能會因為確診，因為一染疫，然後你不去，最後還是回歸到定型化契約書。10月13開始，入境就無需要居家隔離，嘛開放一般社會訪問、觀光旅遊，同時解除禁團令，團客出外佚佗愛2天來快篩，陽性都愛通報，同團陰性的人會當繼續旅遊。不過外界嘛煩惱，自由行的旅客在台灣期間，快驗結果若是無追蹤機制，恐驚造成防疫的漏洞。入境的旅客，如果說他的入境目的是以旅遊為目的的，不管團客或自由行，如果你這個時候沒有規範，他必須要持有海外緊急醫療含 COVID 險，你會擔心說他在他的國家可能已經可能染疫或什麼原因，他還是上了飛機到我們台灣，一旦落地以後，如果我們無條件要幫他醫療的時候，那這時候會不會造成所謂道德風險的存在？洪主任認為，比較愛注意的也是旅客入來台灣，若是有症頭，一定愛快篩。不過若是有症頭說是陰性，建議24點鐘內愛去體檢第2屆。領隊本身嘛愛有敏感度，並提醒咱的遊客遇到什麼問題愛安怎處理，避免讓快篩煞變做一個名爾，無得照做。記者綜合報道。咱睇看到這支大哦，內面就真多問題啦，吼！咱一一來看。首先，咱來看這張，這日本哦，大家就上愛去哦。注意看，日本哦已經變大啦。咱來看吼，咱厝的，你若去環球影城，9428變做9800，看起來起400，還好哦。扣啦151塊，變做173塊。嘛還好哦，你若是要食有什麼呀？哦，426塊變做448塊，嘛還好哦。過來，
你若要吃的是寿司，110变到120，嘛是还好，但是这4项若加起来，哇，就不太好。咱的首先来请吼，已经去日本哦，7到40天，咱的这个林世平孔医师来跟咱讲解，你是这项吼开，你有感觉讲哦，去了真多，涨价涨很多。我自己其实没有太大的感觉，因为左上角这张其实很重要哦。日币其实已经跌到跌无可跌，你看现在是跌0.22，它有一度已经很接近除以5，哎，台币除以5。我自己大概是15年前开始去日本玩的嘛，吼，然后那个时候，哎呀，有一度快到0.4去了，0.3几到0.4，所以我开始自助的时候，我是用除以3。除以3，对，除以3，你看拉面一碗1000块，哇，那个台币要333块哦。可是那这一次我去哈，这10几年慢慢跌嘛，吼，安倍经济学日币掉下来，哦，一度到0.25，疫情前大概是这个数字，除以4，马上变便宜，变250。我这次去都是用除以5，所以我就觉得，哎，怎么都那么便宜，200。那你们看下面这些，它的确有涨，它有一些东西有涨，没有错哈。那可是你用汇率的想法带进去看的话，你就会觉得，哎，还是一样便宜啊。所以我自己没有特别的感受到。那可是我知道，我有问很多我在日本的朋友，住很久的台湾朋友哈，他们其实都感受到，其实不，这是全世界的问题啦。因为最近都是通货膨胀嘛，哦，然后结果真的，特别是民生物资，哦，每天买菜、柴米油盐酱醋茶的东西，真的慢慢都在涨。特别是就算是它价钱盯住没有涨哦，搞不好那里面就有点缩水了。那我可以举一个大家大概去日本玩的人都很有感的例子。大家以前很爱去竹地，对不对？吃这个海鲜哦，omakase哦，那个海鲜就上10几罐寿司，握寿司，我超爱吃的哈。我10几年前第一次去日本的时候，那个价钱应该是不到3000块。那它是陆续慢慢涨了哈。那我这一次去哈，5000，哇，大概这个就很有感了哦，已经到5000了，都没落去哦。对，那可是。还是一样啦，我把它转成台币之后，我就觉得好像还好，对，还可以接受。对，你小胖，你感觉会样接受？咱来讲日本的即马通货膨胀的关系，像到林医师刚才安尼讲的说，你看讲，这个起20，这个起20，三加起来时阵，你要算起来，可是咱的汇率落来时阵，这个涨幅差不多15%至20%，所有的部分啊，你感觉问题我这个5天开价7天开价，算还好，我能接受。你若讲像林医师讲去40天，我小跌一下，长期大呀人讲，嚯，甲因摆差遮济。哦，这个就会，这你起价都有感觉啊。但是咱要去佚佗的时阵讲，去起安尼，还好啦，可以接受啦。一罐矿泉水出去就是爱开嘛。对，本来一罐矿泉水100块日币，即马变115块，你当接受？我一定接受啊。你嘛是爱啉啊，15块而已啦。但你来个国家消费，但是你甲算到等下讲，你甲摊开讲我3年呢，唔捌出国，我即个出去加开这用这种概念啦，你甲抵做3年，说算做个以前无算的来甲算。对，你也算你就袂感觉讲伊有贵啊。但是你长期待遐，像讲我日本朋友啊，或是讲家己咱待遐好朋友待日本。老板，你咧鼓吹大家就爱出国旅游哦。我甲你讲，其实啊，趁即摆机会，有当头讲去机票去饭店去，什么种去？算起来甲因摆比起来差偌济？咱头讲的3成至6成，拢有。但是你规个都拢以咱像林医师讲的，我即摆贵起来部分，日本的开销的部分，我会当接受，但是上袂当去接受啦，咱的机票。有影这机票。你若讲林医师讲伊伊去算40天，我机票嘛甲1摆尔。其他交通费用，但是伊是去算40天，所以感觉真值啦。是啊，咱去算5天的时阵，你会感觉讲5天会疼呢。你甲伊40天的机票，甲5天的机票，白侪钱啊！你甲算算，我就想讲，敢若无啥的5天的开，因摆廉价航空8000就有啊，即摆上少要开15000，你甲想我会买好无？对啊。你甲想过来就是讲，咱这是廉价航空哦。你若讲传统的嘿，对传统的，就来去东京上少即摆开26000至28000。
26000至28000。对，啊，因摆偌济钱？因摆12000块至上济15000块，你就歹，就要唔敢去。即摆26000你要去？我来讲为什么要去？第一个哦，需求量，咱个讲需求量增多了，但是供给量变少，那会有个种供给量变少的情况，我机票一定去嘛。好，因为即摆多个世界各国，大家拢即摆拢开始讲，哦，我要拼经济，我航空公司要开始用，像咱即摆大家讲，因摆复兴航空没有了以后，剩下长龙跟中华。加这2间啊，加这2间，即摆佮加一间，我咧讲，即摆加一间哦，阮大家你有时看的时阵，哇，天顶要烧钱啊！天顶的三国演义又要开始了，为什么？大家拢咧拼，3间拢拼，台湾人个法说会要审过的时阵，伊就讲啊，后摆毋是你长隆华航哦讲的准，后摆是我讲的准。那像你安尼讲起来吼，这个起价，尤其机票的起价、团费起价，敢若是一时的，敢是安尼？我来请教咱陈董事长，敢这是一时的，还是讲其实这是趋势，但是袂遐悬，但是佫慢慢降落来，但是应该是一去不回，是安尼吗？应该是安尼讲啦，因为咱台湾去日本的，一年108年时阵是还无疫情之前，差不多491万人。咱出国的迄个观光局数字1700万，等于咱也去日本的，佮加韩国的120万，等于要5成，要5成是去日本佮韩国的。啊，所以呢，刚主持人讲的，大家吼都想要去日本的。感觉讲伊品质各方面拢真好，啊，因为即马传统的航空公司有限，因为有诶什么空姐、空少啊，技术人员呐，机师都还没有回来，拢还袂回来，所以呢，这本的起伊爱时间，这个时间呢，你有讲可能1、2年，1、2年哦，再慢慢啊恢复你希望的迄个计效。以前你讲咱人去日本都2、3万、3、4万，起码就是要4、5万、5、6万。就是讲，咱消费者这2年要出国，还有这个心理建设是正常的，因为大家拢去啊。所以张处长，你讲是因为伊的成本人员的成本，但是内面还佫有这个燃料税、燃料税，伊用美金咧计价，本来才2、3千的，即马变8000块，但这短时间敢会落落来？我讲短时间袂落落来。伊爱是爱时间，所以照你他讲，可能要2档一两年，上少1年啦。你才希望讲，以前你去日本2、3万，感觉讲真正常，即马4、5万算正常的。这我来问消费者，这家宝，咱做这个保险的人员大家若是拄到这个奖励旅游这个奖励旅游出去出去就是落底下的地钱就是要学因为好不容易有通出去公司去交代，通出去学。你会感觉你的同事之间有咧讲，不管如何，搁可能去，我嘛是要出来来学者。就已经拢出去啊，当然把握机会就梭哈啦，换的日票拢甲开了对不对？趁这个时机。是啊，因为已经3档累积3年了，爱一届爆发啦。一摆爆发。所以大家去敢有转来有感觉讲足贵，以后无爱搁去。袂啊，嘛是。这是暂时的尔啦，忍耐者。所以咱头有整理一下，就是因为咱的日币会变淡。对。虽然伊起价，但是咱还佫有够开，是安尼这个例对。因为你伊的中号，伊的中号，互咱感觉讲还好，我会当接受啦。你若讲今日香港讲抢机票去到遮济，我就爱考虑啊。但是即马一个现象就是讲，即马开始讲，咱一摆讲一礼拜一班的飞行机飞日本，即马一天一班呢。你摆一礼拜一班，即马一天变一班，3间、2间、4间航空公司，你看看有几班？安尼过来，供给量变大了，我机票啦开始慢慢落。即马佫加一间航空公司过来啊，好，佫啥？咱佫唔好袂记，佫有廉价航空人家人讲，即马因摆拢无看，因摆这疫情的时拢无看，即马什么乐桃啦、酷航啦、什么亚洲 L 下，拢造出来时阵，我咧讲，就互相竞争的时阵，有一个现象，大家要抢这个市场啊。咱的消费者就爱较巧，唔好甲人争钱落过年前的时间，
小刷一下，我咧讲你就讲哦，安尼机票才遮济。哦，所以这咱小等再来读这个美感。这成本吼会搁提高，搁一个问题就是，即马政府10月13，即马是一礼拜15万人。你啊一礼拜15万人，一个月就是60万嘛。60万。嘿，啊你若讲一年伊拢无改变，嘛才780万人。咱头讲，咱来去日本、韩国，大概500人啊。伊108年时阵，都已经要600。所以呢，这个政府哈，对那个入境人数的控制，会影响航空公司伊航班。啊，我干10班尔啊，我干10班，我要请较侪人，我一定是成本会提悬嘛。对吧？因为即摆政策还未完全改变。对，因为即摆10月13以后变15万人，啊，什么时阵会变成以前的108年1700万人出国，这就是一个因素的改变啦。是，林秘书你来看。我可以补充一下，就的确如同刚刚2位说的，目前其实机票便宜不下来，是因为其实航班还没有完全恢复之前的样子。那刚刚讲的很重要的重点就是我们自己在限制人数啊。入境的人数现在还是很小心的在看，这蛮是一个因素呢。那所以日本那边，日本其实是在10月11号会完全打开。日本原本也有外国人入境上限，他10月11号不管了，全部打开。那等到我们台湾越做越也觉得都没有什么问题的话，我们下半场应该会讨论，就是万一旅客来染疫什么的问题，假如运作起来都顺畅，我相信我们的上限也会打开。那各航空公司把机票。航班又完全再开回来之后，我相信应该机票不会是现在这么贵了，应该会取得一个平衡才对。副党来讲，我爱超过15万人啊，还有一寡移工回来，那么回来探亲访友的，还不是刚出国佚佗的。对。所以你还佫靠条遐，佫靠移工，可能无遐侪人。佫无遐侪啊。对哦，所以航空公司迄个成本嘛会提高啊。免讲哦，我知影所在像这个保险公司若要办这个奖励旅游的时阵，嘛要算成本啊。是啊。算成本，啊讲我本来4万块会当出团的，即摆无法度出团，啊恁拢安怎处理？像最近就是，甲其中一个最新的航空公司包起来，对桃园机场飞到台东，飞去琉球顶面，啊踅遐，嘿踅踅啊，小验一下，对，啊转来到台东啊，转来台北坐火车。哦，啊，互你出国感觉问一下导游的，安尼成本也是可以控管的。哦，所以用这个方式去代替啦。对。啊，但是咱明年呢，咱做这个业务的人员，拢是感觉讲有这个目标，才来去做这个业绩啊。啊，大家会想望呢。当然啦，因为伊说来嘛是开放的时阵嘛是以日本为主。以目标啦。对。啊，但是到时阵安怎？我是想讲，差不多4、5天，应该拢差不多这个天数了。啊，拢这个天数。拢这个天数较济。但讲到这样吼，4位吼，感觉在这个时期哦，在这摆这个时期，一直到年底吼，或者是过年进前，是自助较好呢，还是带团较好呢？小胖你认为？哦，我来讲，这个时阵你上过是带团。我说，第一个吼。像为啥讲？你隔壁还咧自助大人呢？我讲，因为安怎讲？因为你即摆我甲讲哦，就讲我即摆航空公司，我即摆你为啥要做团？我一定甲航空公司讲，我一届甲伊提几位，啊，有甚至讲我5件旅行社来给包机，我来卖即个航单，对吧？啊，你若个人去提票，啊，这票拢叫旅行社提去啊。你即摆哪有可能等下办去？咱头阮之前就讲啊，咱还未开放之前，各个旅行社拢做团结的。但是讲即马开放了，我你讲，大家就开始走啊！你走你的，我走我的，安那，大家拢快生贵害啦！对，各凭本事嘛。但我即马你 Okinawa 499机加就那个4天的机加9自由行，14900，14900。你搁讲一摆？机加94天的自由行，机加9。14900。小胖，我录节目随甲你报名。好嘅，啊，过来你看，有已经有人报安尼，有人讲啊免，你咧900免嘛，我13000，我减你1000，就开始慢慢的厮杀，因为我们的同业之间，同行之间一定，我要抽成你，我会使减谈，但是我袂使无谈，对不？啊，就是要拼这亏，我甲冲起来，我甲航空公司讲我，我这头个袂啦，无哦，你明年过年迄机会哦，好啊。大家拢爱开始安尼，但是即摆这个时间就是讲，咱即摆这个时阵开始到年底，啊，有一个现象，旅行社的迄个淡季，为10月
10月中旬，伊到12月初，这就是旅行社内底最淡的季节。那最淡的季节，表前啊，有人无闲啦，要年底要搞要结算啊，有的外省的公司，我来 Christmas 要休困，我这个时间哪有可能放假？啊，这个时间啊，航空公司的要求出来，安尼突空间无人，你若讲哦，有量上钱，有时间呢，有钱个有用的，拄好趁这个时间去扣班机上济啊。错啊，啊，我来问这个自助达人啊，吼，李秘书，你敢有同意？因拢讲带团较好呢？应该是说，我觉得中间其实还有一个中间地带，就是所谓的旅行社机加酒。对，它其实就是帮你组合好旅馆跟机票。哦，因为现在有一个最大的花费的产生，可能变数最大的就是机票了。你假如能够买到还可以的机票，其实应该整体花费就不会太大。那所以其实就是看哪里你有机会、有能力弄到好机票嘛。那刚刚说的是旅行社其实会有抢票嘛，先把一些票都抢下来，所以不至于会贵到哪里去。这个当然是一个可以把握的点。可是比方说，廉价航空其实慢慢的也回来了。那个什么差航都回来。那廉价航空本来它其实就是走网路的，走特价的。它不是从旅行社从旅行社规规矩矩的买，不一定买得到便宜的。所以你假如真的时间很多，很希望，对你自己上网，然后跟紧它的粉专，它有特价赶快进去抢。然后最近其实会有一些旅展，有时候旅展也会放出好价钱。那你自己很辛苦的自助就是要自己辛苦一点嘛，做功课嘛。那你买到了一个好价钱，我觉得自助未必会比跟团便宜或贵啦，这是你自己可以掌握的。是。我补充一点哈，其实各有优缺点，要看所在，因为日本足大的嘛。你讲去东京、去大阪、去名古屋，我感觉自由行是真适合。不过你也要去北海道，北海道啦，那个黑布利山，迄度无法度讲你自由行划得来。第二，因为即马对陆运团的一个优点就是，万一你即马确诊，你要怎么样的去把这个事情完成？除非你日本做好的，因为即马日本是安尼，你啊确诊，你啊伫病院关7天。不过这个费用是免费的，日本的政府伊是有处理。不过你也回来啊，一寡协助的，我感觉讲你也无对日本真适合，我感觉是带团较安全一些。是，你拄要讲到重点哦，但是对，你就讲到讲吼，即马出团吼，其实。防疫中心也出来一个出团指引啊，但是这个出团指引当中有一个小小的这个美感，咱到底来看。观光局伫30颁布的旅行业办理入出境团体旅游操作指引，一开始明定出团旅客爱自3剂，不过国门发到业者手下优化反对，业者反映旅行社无公权力，敢会使建议旅客自付疫苗。经过紧急的沟通，观光局伫30暗时更改这指引，正式改变取消出国旅客自3剂的限制。世界上有非常多的国家，他们的入境规定各不同。有的要打3剂，有的打2剂，有的甚至什么都不用。那这个部分来讲，也容易造成就是我们实际上操作上的困难。修正了指引，出境旅行团敢若限制只派领队爱自3剂疫苗，旅客若是较近，爱提供必要协助甲安排食大甲交通。另外，伫旅客这边建议投保，一旦伫境外较近，对采检日期7天内底袂用坐飞机转来台湾，目的地国家若是有隔离的政策，旅客必须爱自付隔离医疗费用。另外，伫10月13开始，咱国开放边境入境免隔离，万一入境的人较真费用，什么人要负责？卫福部讲，初期原则上就是公费。初期来看，国外也就是说外国籍的观光客要进来，应该不会那么快。首先这一批回来的大部分还是我们的国人，所以刚开始我们仍然会以公费来处理。对了，疫情时代，旅游应该注意事项。旅游品质保障协会也提醒民众，疫情了后，旅游成本增加，更改机票也是大费用可能提悬。另外，旅游目的地对确诊有无同的政策，建议旅客一定要家己来投保附加海外独发一边保险的旅游平安险来降低风险。记者综合报道。咱看的这个影片内面有2项代志，一个就是入境，一个就是出境。入境的公告讲即马15万人试行啊，而且讲到讲，即若入来得新冠肺炎的，
咱用公费来去处理，因为这个部长就讲啊，大部分拢咱台湾人，吼。但是我甲看，慢慢啊，差不多1、2礼拜了，外国人就真济啊。到时阵要用咱的公费来处理，还是要来滚动式调整，这是头一个。第二个是，我想到，咱日本我知影，像林医师，日本即摆的规定是，你若是踮咧日本有确诊，你就要5天，吼，留掉要5天嘛，吼。但是咱的即个观光指引内面写讲，你若是外口着这，你就要7天才会使入境，啊，但迄个加2天要留伫日本啊，啊，这是要安怎？那我先说这些关于确诊之后该怎么做。就世界不是只有日本嘛，我们其他国家也可以确诊嘛，可是一概讨论一下，每一个国家针对现在确诊之后要怎么隔离，需不需要隔离，规定都不一样。所以我们讨论的可能要看你去的国家怎么规定。日本现在其实最近就这个月有一个很大的改变，他们其实第一个是隔离天数变少，他从7天变5天了吼，确诊的人。第二个是他们其实已经不需要逐例通报了，应该是上礼拜9月底，顶礼拜，对，他们是只要通报老人家或是有重症风险因子的人，其他人其实不需要一一诊断，而且把它通报了，这是一个很大的改变。所以这当然在旅客上也是一样。所以你假如是一个30-40岁的年轻人，比较年轻的人了哈，你又打完3剂疫苗了。你去日本玩的时候，不管你是跟团或自由行，我觉得你应该就是如同我们在台湾一样，我们现在其实也是很依赖大家的自主防疫嘛。大家应该听这个叶医师、美香老师来这个节目，也常常跟大家教导，现在都知道了嘛？哦，你要知道你有没有重症风险因子，有的话，你在家里，大家多半都是居家照护，对不对？顶多这个视讯看诊，然后确诊。那你家里可能都会准备了一些，应该假如有症状的时候要用的药物。我这次去日本，我全部带着哦，我带着快筛，我带着我预期我假如确诊了，喉咙会很痛，需要什么药，我还自费清冠1号，我都带着了。那其实我就当我自己是，当然我是医生啦，我看镜子就是看医生啦。那可是我觉得一般民众你也可以这样，因为非到不得已的时候，我觉得不需要一定要去日本的诊所。对，因为你假如根本就是个轻症，你就喉咙痛痛啊，就是个类似感冒的存在，为什么一定要去日本的诊所？那其实你没有保险的话，其实可能会付出蛮高昂的医药费，不只是日本嘛，你去欧洲、去美国都一样嘛，吼。所以假如有一些身体状况，你就自己处理。我相信我们经过了3年防疫，大家都很知道该怎么处理。你讲到一个重点，我自己处理哈。对啊。但是食不顶头哈，自己处理的意思就是讲。我就卖甲别人讲，是不是安尼？这是快乐的艺术，小胖。所以讲哦，我就讲叫我讲带领队导游，爱甲这快胎提起。啊，咱问人去讲，啊，你今仔迄个啊，无咱拄者，我问你，伊本来正经有2条线，伊嘛唔敢甲你讲，会有这个问题。对，一定的嘛。啊，你那嘛无讲，哎，无你摕我看，啊，摕我你看，你敢讲？你摕我领队导游看，我一看讲，哎呦，啊2条我嘛离你较远的，万一我人2条要安那？啊，唔，大家招盘做伙来去，有这个现象。啊，话讲，如果卖讲，无就卖去快筛。我老甲像甲林说，啊，我老拿后定，那个感冒药、帕布隆退烧药是食，好啊，安就好啊。啊，转来，咱过来前5天7天，咱过来前，我有健保啊，对不？再来看，迄人来确诊，马个要去用关讲啊，对，会变做安尼。所有人，所有旅游客都拢有这个情形，要发生。像咱讲啊，你哦，咱要经过要入境的时阵，会看一只红外线的显示仪，讲你有发烧无？啊，惊讲发烧，叫伊边仔去，啊，即摆安那？嘿，退烧药先食了，飞行机顶来退烧药先食，这来过拢袂去用掠着，是不是安尼？因为大家想法一直讲，我若去用搁掠去啊，搁关一礼拜，我算嘛无啥会好。时间够不到，干脆是不是这样子做？我跟你讲，顶头有建设，下骹就有对策了。这但是对，若是按这种情形，实务上，尤其这有可能会产生着品质纠纷哦。对，所以阮即摆品保协会嘛是甲阮家姐讲吼，你伫遐甲人客讲我详细。第一，咱即摆台湾的旅平线是无防疫线的，因为这是政府讲到把
法定传染疾病，所以 COVID-19 就属于法定传染疾病。所以第一个人可以讲我详细，讲你若万一家己有着种的这条，是要家己自行全部负责，录音小无都解决责任。所以刚刚小胖讲的，都知地唔知，我唔知影啦吼，这就是有灰色地带啦。但是阮拢甲业者甲旅客讲吼，你一定要家己吼，将这个保险要家己讲我详细，无吼以后的迄个纠纷会真侪。不过即马伫外国的保险是拢有啊，例如讲，当迄个医师有讲嘛吼，即马伫日本，你大是迄个政府补助的，不过你若转来机票吼，延伸的费用嘛是消费者家己要处理，家己要处理。啊，这就要保险啦，这就要保险来。不过即马政府那个没有解除啊，现在还是旅平险里面还是没有这个所谓的法定传染疾病，所以即马。等下你也是 COVID-19 是无保险的。家婆，是，这是按怎要来补救的？其实我感觉大家即马重点拢系伫即个武汉肺炎，因为这个规定嘛。但是咱出国的时阵，其实咱到一个无适的环境，是毋是其实有足侪状况会发生？譬如讲，我有人客去巴海的泡一下温泉，就中风、送病院，大概300万呢。哦，假啦咯。真正啊，所以。咱即摆即个 COVID-19 拢是轻症，其实我感觉大家免烦恼。如果你是做想要出国即个，因为3档啊嘛，所以我感觉讲，家己担即个责任啊，该买嘛是爱买啊吼。虽然即摆突发疾病无好多，嘛无即个武汉肺炎，但是咱嘛是爱注意，就是讲即个不病险也是突发疾病，其实保险公司拢有只是甲这除外尔。所以我感觉嘛是爱处理，就是除了咱的焦点放伫这武汉肺炎、新冠肺炎之外，其他的物件该保你嘛是爱去保啦。是。那是自助的人呢？这个我可以补充一下，因为刚刚讲的大家都对，因为台湾就是发生了这个保单之乱，今年5、6月所以后来随着这个旅游可能又要开始了，可是台湾的保险公司们就不敢保这一项，的确拿掉了那可是日本也不是省油的灯，日本都想好了啦。其他国家就再说，其他国家大家可能要一一去研究。可是我可以跟大家解释日本怎么样日本当然有想到这一点，那他们当然也担心旅客在日本的时候，哇，万一需要就医就重症怎么办？那让他们付这么大的医药费是不合理的所以日本其实这个观光局。政府正式的单位他们有跟民间的保险公司合作，至少有一个。我去日本7月这一次，其实就保了31天。是他最多可以保31天。31天，而且不贵我31天好像是日币7000块。其实还好啦，我觉得是非常值得的，因为它可以保你所有的医药费，甚至它有写到当然不只是新冠肺炎，没错，什么病都可以保，意外然后甚至是你假如重症严重到我们偶尔会听到你可能要坐包机回来台湾就医这种转的所有费用，它都可以给付，它可以保到1000万日币。这是一个日本的一个公司保，我相信以后会有其他的保险公司也会推出类似的，因为日本要解决这个问题，它一定，因为我们的这个出团指引不是也写着说建议一定要有保险嘛那以日本来说的话，大家就算现在台湾没有，日本因为那么想要观光客回来，他们自己有提出一些配套的。对，但是那是落地落当保，还是要被进境出去的时候来保？它有锁 IP， 所以你在台湾的时候不能保。它要你进入之后，我研究了好久落地之后5天内你来得及上去保，就是英文、中文都有，放心，非常简单，你就自己投保填简单的资料线上刷卡，马上我的 email 就收到了它所有的保额。然后所有的事项，你真的紧急的时候，他要我联络谁全部都是中文的。所以其实日本做观光做得很用心的，这个大家不用太担心。所以说，让台湾公司就像那家保险公司，我们大家都认识。他其实像我们可以帮客人保6天的，和台币差不多才600块，2700多块日币，2000多，很便宜。你讲我买到1000万的保险，1000万日票的保险，万一我来安那时至少我这边都 OK。
像头我讲董事长讲啊，咱要甲人客讲，你家己爱，那你若确诊啊，你若无保，家己购物塞，我一讲了，人家拢买塞。一定的，因为我塞一定有问题，啊，我就一定不塞。因你甲讲，你无甲讲，无大家甲讲了了，伊讲，你我慢，我5讲家己最近跟家己过着倒啊，转来再搁讲。啊，所以讲即马人日本哦，就超前部署。我哦，你要来我国内，所有的外国人要入来日本佚佗，你会使买保险。像我林医生讲，标31天，算算起来7000几块日币，还代表偌济，1500块，安那袂好。那会买一个保险，咱讲保险就是保险，无代志拢无要紧，但有代志伊就给用得着啊，伊就给你保护伫个，你就免开介遮济。像头个讲去保险条中，我人家去玩那个ski学那个滑板，摔一个开400万，个人个无啥会当转来，我还跟你讲说你要待多久，还个请一个专门的医师在陪，那个专陪，因为摔到头壳，回来以后是做 SOS 回来，个开200，你讲个。才回来，你讲你若无保险，你若无买互食，你讲你知影讲买偌少，但是说句实在，你若讲一般讲咱头买偌济，像咱讲日本的1000万，我1500万代表，那个保险500块，5天500块，你算算安那算买好啊？这安怎讲才会当讲安尼买甲少加保？一般像即马自由行开始哦，有的少年啊，他就是直接去远程的，譬如讲去土耳其哦，还是去。一只迄个欧盟生根国家，但是他虽然甲这武汉肺炎甲这个活动除外，但是伊上重要就是要有迄个生根的证明，讲伊的迄个医疗费住院的时阵超过3万欧元。哦，伊拢有这条规定，你迄个移民官咧入境的时阵，伊会叫你互你看，伊想伫讲，你有要保险无？你要互我看，你要超过3万欧元的疾病住院。费用伊较要你入境，无伊的原机遣返。哦，你无投保，伊给你原机遣返。是，所以你嘛是爱买啊，因为虽然伊除外但是就是像我之前讲，就是讲咱出去有足侪，主要是意外来发生的比较多啦，因为环境无适嘛，但是一个踉跄尔的骨折啊，什么的，其实这嘛是最重要的。你甲咱去整理一下吼，虽然我再来回头来问你吼，你会当甲咱整理一下，咱即马现主是会当买这个保险，到底是哪几种吼？是，免讲什么公司名啦吼，咱这唔是咧做广告吼，咱上下要甲这个消费者来做一个讨论。即马现主是我来问吼，咱头拢一直讲日本啦，吼，日本除了日本之外，阁有哪些所在吼？就一寡其他的所在有通好去。而且是算相对安全，阁上 CP 值，咱台湾人上爱算讲 CP 值上悬啦。但是条你敢有其他的建议？比 CP 值应该是种东南亚较。东南亚？对，东南亚。为什么？第一，对咱台湾较近嘛，那个飞机票的成本都较俗嘛。即马我知影，即马因为即马10月份要包机是袂啥会付。我知影一寡业者拢会包机东南亚，什么富国岛啦、长滩岛啦、岘港啦，东南亚。那疫情还没有疫情时，东南亚大概就是2-3万嘛，搁起加就3万外、4万，可能大家认为讲，安尼可能会使接受，3万几块会使去东南亚耍5天，大家认为讲，这个 CP 值算大家会使接受的。除了日本以外啦，东南亚可能也是一个不错的。也是选择。选择。小胖，你感觉？其实咱讲，主要讲咱讲台北国家以外，因为因的本来的消费就悬啊。东南亚对咱台湾来讲，是消费较低的所在。为啥讲咱头像你当初就讲，咱来去东南亚较去落较便宜，那个会较摕到好处。你会去，像咱即摆要飞欧洲的迄个航空公司，拢会到停，到泰国曼谷停。无来算曼谷，泰国的曼谷机场，然后底下下来，这个再整理后再飞欧洲去。你这个机票我这只飞机来坐300个，我可能袂，若讲要直接飞，可能刚好300个做飞啊，才100呢。其他200边啦，顺200。对，你就来遮。所以我有一个现象，你讲东南亚消费，泰国消费俗无？相对咱来讲，虽然讲伊的币值即马比咱较低一寡。但是有一个现象，伊的消费中，伊的人均的收入比咱较低，但是有只咱你开个袂心疼，有一个现象，机票的部分相对的会比较便宜，
较亲民啦。啊，你讲哦，那个像咱讲，即马佫有一间航空公司要飞到当处长个岘港，你知5天中越卖26900，佫带5次个饭店，挂消费，你敢想安那袂好？甲咱平常时疫情之前，嘛是差不多这个价钱哦，可不可以 pass 打算一下？我也觉得也不错。所以东南亚不是说不能去，但是会有个东南亚咱的外交部，即马规定讲，这国家应该就是因为经济等诈骗集团的啊，这个哦，泰国是红色的，警戒国家希望你不要去，赶快回来。柬埔寨不要回来，那个就要去，赶快回来。你甲我讲，我才想到讲，是不是会去用拖去？啊对，啊有一个现象，就是讲哦，咱即马媒体拢报诈骗集团啊，因为就是要去啊，干嘛？你有讲这边收钱，迄边讲这要去机场俩人，啊你旅游团上甲你俩。 你无代无志，伊也毋捌你啊！你要讲你，但是我若自由行呢？啊，你自由行嘛是共款啦，因为你的名毋大，你的名大来，无你即个因的内底的人啊，你机票无人出啦。你若讲今仔食大拢看伊，当嘛要找你掠高铁，但是你得去家己去旅游的，像你所讲啊，今仔有哪有你的资料？所以说相对的安全是，那个外包国宣布了宣布这个国家拢是红色警戒。 哇！我要去，我买考虑。可是这对旅游的部分，伊是相对是安全的。伊毋是讲像咱个人去讲啊，你认为你诈骗的包袱，你就回你去就给你掠。相对来讲，政府也要做同步的这个滚动式的这个检讨。对，应该是安尼嘛。当时对，是不？对，因为即马吼，当然啦，大家咧讲什么那个什么人蛇集团那个啦，我感觉是少部分啦。 嘛，毋是讲袂使讲，因为盖票而论讲，全部东南亚去拢是诈骗集团。啊，刚小胖讲啊，你对旅行团至上少旅行社会使做保障嘛，袂讲规团诈骗人蛇集团，那个旅行社就要关掉了。较好去，较有去啊。是，咱若是林秘书你来看，若是即马除了日本、东北亚、东南亚啊，甚至讲土耳其呢，你感觉？ 连那里我就不是很熟悉了。那可是有一个东西我可以跟大家补充一下哦。对，因为我常常听到大家说，哎，现在机票还是有点贵哦，我还是再等一下好了哦，等一下，比方说更便宜或是怎么样哦。可是你不要忘记一件事情，我要提醒大家哦，我们对岸的中国，他还是在坚持清零政策，所以他们其实都锁得紧紧的。所以像我这一次去日本，我几乎看不到观光客嘛哦。 那接下来大家回去会看到什么国的旅客呢？2019年前5名去日本最爱去日本旅游的人，第1名就是中国人，而且超过所有的其他国家。第2名韩国，第3名台湾，第4名香港，最后是美国。所以你接下来会看到一个短期内，我觉得中国人还回不太去。当然世界上各地都是，可是我相信这几年有去日本的朋友应该会感受非常深刻。你会看到很多中国人在日本生活的很多了可是旅客你会几乎消失。那我不知道他们什么时候会开放，所以我要提醒大家，我不是在歧视或是怎么样，可是假如我不知道10几年前大家去，那时候中国人还没有太出来玩的时候，那样子的日本，你想不想再看一次？我建议你要赶快去。 排除万难，赶快去一趟，赶快去，这样就言尽于此。所以即摆事实上，在世界各国顶头的旅游，因为我有甲一寡旅游业者先叫过电话甲问，伊讲即摆欧洲哇，已经拢是观光客，尤其希腊这种所在拢是欧洲人啦，无论美国人啦，一个小小的 San Antonio， 迄个圣安东尼岛啊那样。 哇，内面目睭睭，拢人，对啊，所以讲咱大家讲头前林医师讲，中国大陆是全世界旅游的大国啦，以它输出人口就出去的外国那个各个国家去旅行，它人口数是最多。啊，有一个现象就讲，你若要趁这个时间要去，你知影，即摆因为大陆的口岸开放的口岸到北京、厦门、甲成都，你知影一张大阪的机票要飞转去中国大陆，你知影偌少？40万的日票。 单程，你讲你哪可能去做旅游团？无可能嘛，因为供给量很大，但需求它供给量很小，需求量很大的情况，迄就一机票单程40万，为大阪飞大连，40万的日币，
台票要偌济，将近8万块9万。哦，要论出来嘛，无简单呢。所以讲你若无相当的手骨，你哪有可能怎啊走出来？所以即摆讲像律师讲，咱即摆看迄回到吼，中国大陆还没开放进程，迄个日本无听到讲，同胞我在这儿，那个北京腔不见了。所以说你会这个时候到世界各国呀，像我外人可以去澳洲，伊讲终于没有听到普通话了，会讲普通话只有我们而已。但是会有个这样，不是说他们不好，但是会有个倒是那个时候的泛滥程度，就是说，因为他中国大陆经济起来了，我觉得可能就旅游的人口也相对提高了。那这段期间，它等于说，像香港现在0+3，澳门还没有开始，可是渐渐的，是不是说20大完开完以后，是不是中国大陆请人赶快放我接下来我你讲，就开始 K1 了。哦，这有可能哦。对啊。这个我来请教家宝吼，你的建议吼，你甲咱观众朋友小整理一下。那么一般人吼，若是要自助旅行，吼团保免讲啦吼，因为出团一定拢有交代。若是要自助旅行吼，除了当地有当投保以外，上基本的爱有啥物保？其实咱头拄讲的参照不变现啊吼，因为即马航班拢大乱嘛，还袂到咱。这有影呢。真正的，你看迄飞英国的讲，迄个到的时阵行李还袂到，啊，要领迄个行李的时阵已经3、4天以后啊。所以你看，伊搁爱开钱去买一寡生活用品，这个旅游不变现最重要。旅游不变现。然后第二个就是讲，咱一般若是讲你真正做烦恼咱这个武汉肺炎的话，咱的旅平险佫无包括在内，安尼你会当等于还你家己的个人的保单。基本上你每间公司规定可能无同款，比如讲，你年缴若是超过偌济，它都有一个。旅行如果有医疗费用的时候，它有一个代垫，甚至说你无讲买做侪旅平险，它也有一个 SOS 专辑。其实迄拢爱等于看家己的保险公司的，条款也是服务的迄官网拢其实拢有写。爱家己做功课啦。是。上后一个我来问吼，当时着，咱看到这个旅游品质这9分头一名的拢是。行前解约头一名，第2名就是机位机票的问题，第3行程有这个败害导游领队的品质，饭店便宜，这5个，在即马这个时阵，咱即马出去上容易发生的可能是倒一种？我认为行前解约甲机票，为什么呢？因为你头前就是无讲讲详细。就是彼此的认知很大的差异。就是业者甲消费者认知无同款。例如讲医疗，因为即马拼保，即马观光局，即马要求的就是200万的意外险，意外就是走人意外，那20万的医疗。那如果刚刚小潘讲的，迄一期400万，20万，当然其实消费者拢知影。毋过我们即马拼保会一直甲业者。请业者去甲消费者讲，因为这一段是非常时期，你要家己保好、保满、保足。就像刚刚那个阿宝讲的依照自己的需求，你家己的风险伫倒位你要家己保护好。所以有当下起来，人可以就是就是没出去之前比价钱啦，出去就要比品质啦那但是我感觉讲迄个行前的解约就是。其实阮的定型化契约是写做清楚的啦。大家拢无爱看的对，大家拢不爱看。但不过我感觉这个如果行程解约可能跟那个导游领队的品质也会有相关系。你若导游像小胖这种的，你若导游领队品质好，有问题嘛无问题啦。你若导游领队品质无好，小事化无。对，伊就是会以小就变大了，所以我觉得，其实我感觉导游领队的品质占这个团的70分。你食搁较歹，你行程摆甲无水，你机安它无问题，你只要导游领队无问题，这个团登来就成就60分，没有客数啦。对，所以为什么说最少就是行前，因为没有人服务，就是彼此的认知很大的问题。对，是。那即马头早咱搁一个问题无处理就是讲。
那外国人来到台湾，吼，嘛伊可能嘛自由行，嘛有可能出团入来，但是咱个叫伊讲，我互你4支，有互你家己快胎，啊，伊这是要甲向报告，伊这是安怎样报告？所以讲，咱即摆有一个现象，即摆讲，咱离机场，即摆不管你外国人搁转来时阵，我分互你快筛试剂4个，对无？啊，即摆我拄着我要甲谁讲？我要甲谁讲？我甲咱的导游领队讲嘛，若讲咯，恁台湾是7天呢，我旅游才5天啊尔，你讲我搞怪7天，啊，虽然讲我出啦，虽然讲阮的国家咱甲你出，但是你有一个现象讲，安尼嘛毋对咧。啊，有一个现象，有诶讲，你国外人来用到阮国家的资源，你要家己处理。我咧讲，一讲落了，国外人敢来。无，即摆薛部长佫讲，我现主是拢用公费来处理。用公费来处理，你国外入来人一定听讲，安尼袂歹。可，但是有一个现象，即摆你嘛即摆筛出来是2条线。我问你，我要甲导游讲下，咱的导游甲领队来通报讲，我那某咪人客中奖了。我问你其他的咧？无你领队你先筛一下。互相真歹处理。是啊，因为第一个吼，咱这领队导游是专业的无毋对，但是伊毋是医疗专业，伊是带团介绍这景点的专业。但是你叫我讲去甲人客讲，你今日有筛无？你有对无？但是你要讲，伊若讲有，伊若讲无，你嘛爱讲，你嘛爱讲无你无。那有，你嘛爱讲你无。无，意思。那这种情形，你是建议咱的公部门应该归去帮我刷，还是安怎？这个东西其实已经从5、6月讨论到现在。那我有去参加过观光局他们定这个出团的指引，不管是出去或回来，其实都有类似这样的问题。那其实我们那时候也有参考日本的，因为日本6月的时候，其实名义上就开了观光客，可是它其实就是规定很烦。他就是说，还要有一个天成员跟着你，然后他万一有人确诊，还要疫调，还要就是跟当地政府说隔几天就隔几天，因为日本每一个地方其实还不一定一样哦。那所以一样，我们现在我听观光局他们说是希望吸引主要是日本的团客来台湾来，那到底台日两边现在到底要怎么办？因为日本等于是6月试行到现在，结果发现根本效果很烂。没有一个人会希望说，全世界多半的地方其实都已经没有在戴口罩，然后确诊也不会怎么样。可是就是日本只限团客，然后来了还要在那边疫调或什么，那这种人没有人想要跟这种团。那反过来说，那到底有没有日本人愿意跟这样的团来台湾呢？我觉得我们也是要试行一下，也要看一下日本人民或是他们的业者的反应，然后。还是那句老话，就是滚动式调整。就是每次最近有人问我说，到底是要跟团跟自由行？我自己是觉得，假如跟团的话，就会有这样的问题，因为你团里面有人确诊了，那你得处理啊，你要想想办法。那就其实就是一个限制。那可是自由行其实就自由自在了嘛，那完全就你自己为自己负责任。可是你跟团的话，比方说10个团员3个人确诊。那请问这3个人就移出行程，其他人照走吗？好像也很怪，对不对？目前好像是这样嘛。目前拢是安尼处理。目前是安尼，因为基本上我们就拿日本为例了哈，那这样去对吧？日本带迄个防疫医院的日本那个承担嘛那日本回来的，刚刚林医师讲对，基本上是团客，他好像目前政府是没有接受自由行，就是要团体来，因为团体来旅行社会按部就班的。量温度，那你自由行就没有办法，所以他现阶段就是团体来。那如果万一确诊了，他就是住政府的那个防疫旅馆，防疫旅馆或者政府指定的。那一样，你回去的机票啊，延伸的费用的是消费者旅客来台湾的旅客自己承担。自己来处理。对，但是这个没办法，因为我们现在台湾没有人敢买这个防疫险。听说有一家。但恁作为业者，或者是讲徛在这个品质保障的这立场来讲。恁希望现主时赶紧通好安全处理，免得发生这个纠纷，无法度处理。就直接宣布，就是直接宣布。对，就是解除所谓刚刚讲那个医疗的那一块，因为旅平险就是法定传染疾病那个取消，那就是等于是就像流感一样。如果政府
觉得啊，没有，我就当流感，那其他的旅行险保险都来塞拢保啊。医学上应该是没有问题。有一些国家应该已经准备这样做了，或是已经做了，就是不是把它当成像台湾是第5类法定传染病嘛？那你就是每一例都要通报，然后要战战兢兢的在那边。可是其实很多，像是我刚刚说，日本其实已经等于是降级了，那欧美国家更是了吼。那我们其实就差最后一里路是 WHO 什么时候以世界的观点告诉我们啊，这个大流行结束了啦。那所以我觉得这一定是趋势了。那最后其实就是回归，它就是个病。那比方说就是个流感，那你要知道哪一些人你自己是不是得到病之后的高风险族群，那你要会自己照顾自己，已经不是国家就是什么事情都要帮你安排好的时候。就讲咱即马吼，咱即马台湾人最想要去日本的对吧？因为咱已经关这久的啊。不过咱日本啊，无一定想要来先来台湾啊，伊会使去韩国啊，会使去美国啊。为什么？咱这个保险的问题还无到解决。就是刚刚林医师讲的，可能很多国家都已经开放了，没有这个法律，就所谓的传染疾病。可是台湾够有，所以保险是一个真重要的问题。